测乐坛男歌手银奖。今天在这个台上有很多真心话，我有一番说话想讲。在未做颁奖礼之前，我看到有一个杂志的访问，访问这个歌手的，他上面写着，他说他去年暑假做夺标的时候做得很开心，因为他完成了我们的梦想，所以他开心。跟着我回到家，拿回夺标的长刊出来看回他写的一番说话，我才知道原来他要放下一些想法，放下一些坚持，才可以令我们完成我们的梦想，令我们开心。我想在这里借这个机会跟他说，去年暑假我真的很开心，多谢你许志安。许志安上榜歌曲《受不了》、《徒然》、《孤家寡人》、《夺标》、《晚安歌》及《冠军歌》五首，作词人让爱、罗马、黑盖王子及两星期冠军歌《女人之苦》。在这里很多谢商台颁你的奖给我。接下来上来有很多人喊啊，很感动。咁我正话喺度谂，我上一次喊系几时？我上一次喊系喺我演唱会完咗之后，翻去酒店喺个厕所度睇紧歌迷信。我想再讲多一次，就系佢话佢听咗我歌好耐，佢终于揾到同埋肯定佢心目中嘅英雄系许志安。我喊咗出嚟，我觉得呢个奖项背后嘅意义好大，我要多谢 Paco， 好多谢细佬啦，好多谢阿 John， 好多谢 Rowena， 好多谢阿信，好多谢阿 Ben， 特别系我歌迷，我想话俾你听，我咁嘅样咧，我谂唔到我会做到你哋嘅英雄嘅。英雄呢个字系令到我好富有，我以后会继续努力，我都会挑战陈奕迅。